为了庆祝土地公生日，吉吉镇永兴宫特别搭配吉吉镇体育会办理伯公巡田水的民俗采接活动，有长辈扮演着土地公以及土地婆的模样，也有镇内的学生共享盛举，以采接的方式来代替传统巡田水的方式来绕行镇内，相当有趣。土地公伯爷的生日，大家在甲恭喜啊嘞，就是甲土地公伯爷到老者嘞，系啊，未歹啊，大家当安尼快乐安尼，甲土地公伯爷快乐啊。好几年以来哈，那个运动爱台湾的这个计划的补助，南投县政府给我们很大的一个资源，然后呢，我们就把以前呢五谷丰收的一个情况呢，把它展现出来，所以我们参与的老中青都有，有小土地公，有小土地婆。好，然后还有很多丰收的、六礼的，还有我们摆了生日的宴会，然后呢，用这种比较快乐的现代的氛围呢，邀请广达我们各里的所有的里民哈来帮我们的土地公来做生日。新议员萧志全表示，一早就看到许多乡亲扮演着土地公以及土地婆，而以前巡田水就是确保水路可以畅通，保佑五谷丰收，也藉由采接的方式来代替巡田水的活动。一早就看到。很多我们的乡亲啊，做好一些农事、农家乐的一个打扮啊，拜土地公都希望说保佑我们地方除了一切能够平安啊，所以孙禅醉就希望我们在种植的农作啊，能够五谷丰收。也可以看到很多乡亲啊，打扮成农家乐的这个模样啊，以采接的方式来代替以前损残聚的活动哈。议员王秋淑肯定主办单位的用心，借由这样的方式，不但能够让学生了解到巡田水的意义，也可以让学生对于土地公有更深一步的认识。这次我们永兴宫举办了一个采接的一个活动哈，让我们的小朋友以及我们的乡亲能够装扮成我们的土地公，刚才的土地婆哈还有许多的道具哈让乡亲大家共享盛举哈来完成这个采接这个活动哈。让我们这些学生们有这个概念，说我们的土地公为我们守护的这个精神。土地公巡田水主要是确保水路畅通，并保佑农作物能够丰收。议员们肯定主办单位的用心，不但相当认真在装扮，也藉由这样的方式来让小朋友们对土地公有更深的一步认识。记者邱平义积极采访报道。